Hello，各位好。今天跟各位分享一下，那是刚刚而已刚刚一位蛙友在跟我聊他的蛙怎么会突然会躁动还是说，也不知道什么原因，为什么他蛙突然会这样子很躁动的那种情节好，在这个之前，我先各位看一下你看没有水，没有水这个是我饲养的方式那我再提醒一下各位我饲养的方式不见得就是完全正确你可以参考这个就是我干养的方式。那我这边有准备一个喷水的，我固定都会看一下蛙状况，它的皮肤啦或者眼睛看啊，或者是用鼻子闻如果尿骚味的话我这个环境就得整理了如果看起来太干的话各位看一下，附近如果太干的话，我就会喷水让它保湿。好，我现在转回，我今天跟蛙有聊到蛙会不明的躁动的几个因素了那这个各位参考就好了第一个有可能你的环境已经脏乱了，它已经提醒你要去清洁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蛙听到雨声、下雨的声音或者是你旁边有流水的声音，或者是有影子类似这样子我这样动来动去比较频繁他们都会引起他们的躁动的那种他们的情绪呢，还是说他们的生理状态你看我现在动上去我们姑娘，因为我刚刚手一直在晃嘛，她就会想要说是什么，我就想要动这两个原因之外还有第三个原因，就是如果它太频繁这样子的话，你真的就得去注意它的肠道是不是有问题了。各位懂吗？因为通常蛙会有生病的几个前兆当然等到你看它不想吃慵懒、疲倦精神不好，其实那个应该都已经算比较中度了我说眼睛看得到中度的症状了，那个治疗大概也都是要2个礼拜以上如果是那种我们看不到的可能是躁动你也看不到他可能不会不吃，他一样吃，但是躁动，或者是他不想吃等等因素或者是游泳的时候，你看他在游的时候状态也不是很好，我跟各位说，那个就是肠胃里面已经出现问题了，好不好？那个除了你有泡澡像我之前有在群组跟各位分享过优碘啦海盐啦抗菌的啦等等之类，还是生理食盐水啦，如果你有1个礼拜或者2个礼拜固定让你蛙泡这些药澡的话，我觉得会避免比较不会有类似这样子的问题的，好不好？这个也是给各位参考啦。OK，这是我们家的姑娘各位看一下，很可爱那如果还有什么我遇到跟网友之间聊的问题我没有分享过的我再统一整理跟各位一起分享。OK，好，谢谢哦。